很多哎、欸，有洁癖哦，完美主义啊，真的是太吹毛求疵了。请问刚刚在说的，你想到哪一个星座宝宝呢？没错，就是可爱又迷人的处女座宝宝们啦。你有处女座的同事、上司、下属，或是处女座的家人、伴侣、朋友吗？我是主持人 Yuna， 今天的女人迷陪你聊聊，来与你聊聊那些年我们对处女座的误会，同时跟大家分享和他们相处的 do's and don'ts， 了解他们的使用说明哦。Let's go。标签一，完美主义。常被认为是完美主义的处女座，其实他们的出发点是对事情的在意，不管工作也好，被认为洁癖的卫生状态也好，对对象的相处也好，因为是认为与自己相关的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处女座们才拿出满满的态度与诚意来面对哦。又因为他们同时有一套自己的逻辑标准，有高度的自律，重视细节的特质，有时候也会不小心用高标准来分析自己、彼此，甚至是整个团队目前当下的状态，所以有可能会让一起共事的人或是一起生活的人感到微微的负担。而身为处女座身边的人，建议可以在客观评估后直接点出现实状况，例如说这个专案是不是一定要用怎么样的方式去执行，或者是处女座的建议好在哪里，有什么盲区，有什么不好的地方，跟他们一起分析这件事情，不仅能帮助你们的沟通，也可以让处女座宝宝们感受到你对事情满满的在意哦。同时也要提醒处女座宝宝们，在我们关心在意之余，也要记得守护人与人相处的心理界限，更要记得多倾听，你的意见很重要，别人的意见、别人的声音、别人的观点也都非常的重要，要小心不要把自己的想法或是框架套到别人的身上，或是透过个人行为对别人产生无形的压力咯。标签二，不听人家意见，理由一堆。有的时候请处女座做事好像就算很简单一下下明明就可以做完的事情，也会听到他们让你觉得哈的那种抱怨，又加上不爱拉下脸道歉的特质，处女座们在感情上面也是出了名不爱认错的一群呢。这边没有要撕掉什么标签，大家说的没错，处女座们请自己道歉啊，没有啦，开玩笑的。与其说理由一堆，不如说就像这个世界有力学定律一样，处女座们的宇宙也有他们自己认为的运行规则，在这个规则内就是他们的舒适圈。其实你想想，不管是处女座也好，其他星座也好，推展到任何人都是一样，在被拉出舒适圈、想法被挑战、做法被质疑的时候，是不是或多或少都会感觉到有点不自在、不舒服的地方呢？所以说，虽然这个点常常让周围的人感到抓狂，但是下次如果遇到这个状况，感觉头上已经慢慢闷烧出一把火的时候，可以试试看这样做，先完整的告诉处女座朋友们你在乎的价值是什么，以及你希望这件事情如何被执行，最后再带到实际的问题。例如说，在这个专案里面，我们希望客户可以感受到公司对他们的尊重和支援，因此迅速回复客户的提问是非常重要的一环。所以虽然我可以理解你希望可以按照自己的进度处理手边的工作，我们还是希望针对这个专案客户的回复，你可以在第一时间优先的做紧急的处理。另外也提醒处女座的朋友们，世界上每一个人看事情的观点都不一样，要记得自己既然是团体啊或是关系中的一份子，就需要多多注意别人的宇宙运行的逻辑，了解别人的立场，这也可以帮助你更宏观的看到所有事情的全貌。标签三，玻璃心。在接受别人评价的时候，处女座有时候会让人觉得啊，真的你够玻璃心的。有时候人家会觉得你平常不是工作自信满满，工作能力很强吗？怎么讲个两句你就好像打击超级大的感觉。这边撕掉这个标签的同时呢，也想让不是处女座的大家们知道，因为他们已经用自己完美主义的努力程度做出120分的表现了，所以当事情的发展结果不如预期，甚至被挑剔、被找麻烦的时候，他们可是会马上泄了气的，因为他们用尽全力，他们展现出来的玻璃心其实是对自己能力的否定，让他们陷入怀疑的漩涡之中。建议跟处女座朋友们共事或是相处的你，不要直接否定他们的付出，可以试着透过讨论、询问的方式协助他们调整、做优化，或者试试看三明治说话术，让他们知道某个专案或是某件事情你已经看见并且肯定他们的付出，只是可能在大方向啊或是在哪个细节上面有什么需要微调修正的地方，可以让这个事情更完美或是更完整。每个人在自己努力被看见的时候，想必都是会泪光闪闪的吧，而这也是处女座们非常需要的哦。
好啦，今天跟大家分享了三个处女座标签以及怎么跟他们相处应对的葵花宝典，希望每个人都可以无畏的成为自己，并在职场中生活中善意的互动与对待，并善用个人特质掌握自己的能量。今天女人迷陪聊聊就到这啦，那你呢？你常常因为星座被人误会吗？今天的应对小技巧你觉得实用吗？欢迎留言告诉我们，也欢迎你到女人迷看更多星座相关的文章哦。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我是 Yuna， 记得订阅女人迷并按赞开启小铃铛，并且持续的锁定，那我们下周见咯，拜拜。